没有妹，但是脚踏车很累，谢谢。公园，耶，来喽！傍晚时段啊，比较不会热啊，不然今天中午真的太热了。就现在的光非常舒服，没错。然后呢，今天也不知道，等下就随便看看哪边的位置比较好。OK， 没有这个地图，但是我们理所当然应该是没有要看，我们就随便乱走。没错。哇，5点正在播放一个神秘铃声啊！哇！哇，远远那边还看到富士山啊！停手台呀！这昨天打哇哇！哇，今天真的太扯了！今天这个天空真的太干净，空气能见度非常好，再加上富士山山顶刚好没有云啊，所以看得非常清楚啊。在这边，哇，那个 view， 可以看到非常多的山啊。这边我跟你讲说，就是上空啊，从上空看的，相当贴心。那现在拍完刚刚那个强悍的景色之后，无情去超市买东西了。我晚餐。哇，今天晚餐自己煮啊，再搭配上刚刚煮的白饭，再煮一个肉豆腐啊。虽然说我们的调味料这边只有酱油跟水啊，虽然说食谱上面是写说需要什么味淋啊，然后什么哇，其他完全没买，所以我们直接就全部都不加了。我们看一下，等人家煮出来，到底味道会是怎么样？买的椅子终于来了，我的天！我终于说有椅子的男人了，我的天，非常舒服，坐下去。哦，我不知道多久没有坐过椅子了，太舒服了。然后吃我们这个电风扇，无敌，真的强啊！晚餐呐、煮乌龙面啊，然后加一点这个一些油豆腐的东西，然后刚超市买的炸猪排啊。搭配这个胡椒盐，然后一点苹果醋。吃的哟。耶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
哇，外面开始下起雨来啦。原本想说这个周末如果天气很好的话，要去一下河口湖看一下富士山的说，结果看这个天气预报，不得了啦！感觉好像不行呢，然后等一下好像还会越下越大。哇，好吧，等一下还有一节课，6点才要下课。洗下，然后还爆胎，太屌了，太屌了，太屌了，很好玩嘞。然后穿雨衣，然后更没用，整个脚全部湿掉。摇摆，哇，外面湿成这样，里面只有这边湿一点点。哇，这个防水还是不错的、啊，刚刚雨真的太大了。哇！不错，我满意。里面东西相机也都没有湿，舒服。还是你直接新买一台啊？大谷翔平選手は全体練習には姿を見せませんでしたが、その後の実戦形式の短期練習には登場。第一ゲームを試みるなら、核兵器を含む全ての攻撃力を使うと、性ハプニングバー、ノクターン店長の久山達也容疑者はおととい、客同士のわいせつ行為が店内で公然。アメリカ製の不発弾が爆発し、但是他们的机场多。太可怕了。